好了，我们装备现在已经准备齐全，看看鱼兜子，还有我们的这个网兜准备好了。我们现在准备出发，去伸手不见五指的海里面去挑战，看看今天有没有收获。萌萌，走了，准备出发。萌萌也是二郎神今天啊，二郎真君。走了呀？走吧。我们现在离岸边还有3公里多，看今天的收获了吗？啊，这岛主谁也不能说我空军了吧，兄弟们！啊，大梭子蟹，看到没？这鱼有多大？一会儿给我拍张照啊！拍张照！我去，妥妥的，今天是丰收了。这一条，这还一条，这条还活着呢，那条被我打晕了。我去，这追了好久，网子都干碎乎了，看到没？这不知道什么鱼啊？有没有认识的小伙伴？啊，不知道，反正巨大。收获了。